我们下面来讲讲这个最低工资的事儿哈、嗯，最低工资的事情呢，那么最新的消息是什么呢？对，那就在今天的时候呢，国会预算办公室啊 ，CBO 他们呢发布了一份最新的报告，它就是专门来分析这个提高工资法案对经济的影响。这个法案呢是说呢，2025年呢是要把最低工资全国全美国的最低工资提高到15美元，所以这个。国会预算办公室呢，他们的这个报告发现什么呢？他说，如果是这样的立法通过的话，将在2021到2031年10年之间，会把联邦的赤字预算赤字增加540亿美元，10年之间增加540亿美元。更重要的是什么呢？会把商品和服务的价格提高，同时还将减少140万个就业机会。预计啊，到2025年，因为这个法案而失业的140万人中间，有一半将退出劳动力市场。这份报告说呢，但是可以使90万人摆脱贫困。好，我在这想做一个大众的一个问卷调查哈，大家觉得最低工资呢？民主党现在是全国是7.25块，联邦哈各个州又规定他的最低工资，那州里的各个县呢，甚至各个城又规定他自己的这个最低工资，所以美国有好多最低工资。我们现在说的就是联邦的最低工资是7.25块。那民主党一直就认为说，把最低工资不断的提高，这就是证明对老百姓的保护，特别对于穷人的保护哈。刚才他就说了嘛，那个 CBO 就说，这个国会预算办公室最低工资提到15块钱，从7.25块提到15块钱啊、哦，大家看到乘二啊、哦，乘二再加上5毛钱。乘二再加5毛钱，这么大的幅度的话，会让90万美国人摆脱贫困，在贫困线以上，对不对？他工资增加了嘛？同时呢，会让150万个工作消失，140万，这听起来就很荒唐，对不对？90万人摆脱贫困，140万没有工作了，没有工作他会怎么样？他非常有可能进入贫困，对不对？对，没有工作还不进入贫困吗？对。所以这本身就是很荒唐的一件事情。但是我现在想做一个调查，大家觉得提高最低工资，也就是最低工资的不断提升，是美国经济良好的表现，是民主党执政的一个成绩单，那么这也是拜登的竞选承诺，您觉得最低工资提高是好还是不好？我想大家能不能就是打两个字，我想了解一下、赞不赞成、对，你赞不赞成逐渐的提高最低工资？你赞不赞成逐渐的提高最低工资？我不是说乘二哈，你赞不赞成提高到8.25块、9.25块，提高2毛钱也好，你赞不赞成逐步的提高最低工资？我想听一下大家的看法。好，在您打这个看法的同时呢，那方伟来说一下这个我所了解的美国的国父他会怎么去看待这个事儿。那么我们都知道哈，这个最低工资无疑他是为了帮助穷人。那么现在呢，我们有一个饭店老板，好吧，这饭店老板是我们华人。这个我们华人的饭店老板，这个在旧金山呢、街上有7000个人在街上睡觉，7000个叫做无家可归者，那么是旧金山的市政府的一个大头疼，每年花5亿美元，像抱薪救火一样的往火里头丢柴火，想把火灭了，结果越烧越大。5亿美元分给每个在街上睡觉的人，每年可以分他7万块钱，你都不能减少一个 homeless， 他不断增加。好，结果呢，这个街区啊，这个街道，这个饭店老板呢，他很同情他们，他想帮他们。他怎么帮呢？他有些活可以给他们做，很简单的活哈。他2块钱呢，可以给找一个 homeless 来，一个街上的这个游民吧，2块钱给他做一点非常非常简单，把垃圾扔出去丢掉，就做这么一件事情，1小时2块钱。那么另外一个人呢？大学生刚刚毕业，现在工作市场也不好，也跑他再来申请工作。好，那么旧金山的最低工资今天已经是15块钱了，今天是15块钱，你说他会怎么做？他100%雇那个人，对不对？雇那个大学生，因为这个大学生有技能嘛。然后我横竖我得付15块钱呢、我当然只能雇他，所以这个游民就没有机会。简而言之呢，这个游民就永远没有机会。本来这个游民可以拿2块钱的。拿垃圾出去，最后买点东西，然后他再教他，再帮帮他，然后呢，再多做一点事情，给他3块钱，给他4块钱，给他5块钱，有朝一日呢，会给他15块钱。但是呢，因为有最低工资15块钱，这个游民永远也找不到的工作，所以这个最低工资哈，就以保护穷人的名义，他对穷人是最残酷的，他会让穷人永远也摆脱不了贫穷。
特别是这些他们所谓要帮的穷人。那么这个怎么解决这个问题？我以前就说过哈，怎么解决这个问题？美国先富现在美国各大城市，很多是民主党，不是民主党执政的城市，各大大城市都解决不了游民问题。街上有人在睡觉，美国人就是不知道怎么把他们从街上弄下来，不知道怎么让他们住到房子里头，没有一个地方知道怎么解决的。今天有一个城市说，我有效地解决了游民问题，这是我的公式，大家看一看哈，有没有看到一个城市做得成这件事情？那我说是民主党的城市哈，都做不到，成了一个美国的老大难。但是对于美国先富来说，多简单，这件事情实在是太简单了，非常非常简单。也就是说呢，当然了，这个美国先富怎么解决游民问题，这个事情又说得比较长。我来讲这个亚当·斯密的这个理论呢，经济理论讲的最低工资。那么当初亚当·斯密是英国的一个经济学家，他所推出来的国富论啊，《The Wealth of the Nations》国富论讲到的是什么呢？非常简单，政府不干预经济，自由市场，那么自由买自由卖，那么由市场决定价格，然后政府不参与，除非出现垄断，除非出现欺诈，否则政府不参与进去。那么最低工资到15块钱，首先会让我们这个饭店老板他就很可能做不下去了。嗯哼，他本来只用花7.25块，现在要花15块钱，他立刻就得把有些人裁掉。那接着呢，他又说，如果是全职的是15块钱的话，我雇些半职的，对不对？然后呢，这是另外一个话题哈。总而言之，会影响他很多的决定。最后呢，最低工资首先会搞垮一批小商业。那么其次呢，这就是为什么呢？140万人他找不到工作。那么其次呢，他会让这些本来可以拿最低工资的，完全是这个老板他的自由的手段可以起到作用的这部分经济活动全部会被抹杀掉，他根本就没有那个选项，他只能应付15块钱一小时的年薪。所以呢，那亚当斯密说就这么简单，不仅是15块钱最低工资提到那边不对，7.25块也不对，没有最低工资，没有最低工资才是对的。真正国富看来哈，没有最低工资才是对的。那有人说，没有最低工资，你盘剥这个童工，盘剥这个游民怎么办？你给他5毛钱，然后就让他干很重的活怎么办？那不是剥削工人吗？问题在于，这个人可以跑到另外一家隔壁去上班呢，隔壁给他2块钱呢，隔壁要太低的话，他可以再到另外一个另一家给5块钱的地方去啊。所以在自由市场中，他自有解决方法，用不着你政府去操心。你政府跟搞好经济你一点都不懂，你是最不懂经济的，你根本就不知道怎么把那个饭店弄好，你也不知道怎么解决这条街上睡在街上的人的问题，你是最不擅长的。最擅长的是那个饭店那个刘老板，他知道怎么赚钱，他知道要做什么样的菜，他知道怎么样让自己的企业，让自己的饭店可以生存，他知道怎么付他的伙计，他知道有多一点钱，他知道怎么去照顾睡在他门口的那么几个人，他特别他有善心的话，这个都是政府不擅长的，政府就插一只手进去，以为他是如何。所以呢，就是真正做出来的事情就是坏事吧。当然了，政府这些事情做久了，你就知道，大家就知道，就是社会主义嘛，对不对？社会主义就是说全世界让全世界人民怎么均贫富也好啊，这个建立一个大同社会啊，人人富足啊，这些从来就实现不了的东西，最后只会把一个国家带入深渊，这就是社会主义和共产主义。所以呢，说到这儿吧，我觉得就是拜登的这种政策，这种社会主义政策，本质就是社会主义政策。提到15块钱，绝对会伤掉美国很多的小企业，也伤掉他声称想帮助的穷人。OK， 而美国是不应该有最低工资 at all 的，不知道您同不同意啊？我就是也有两点想法，一个呢就是说非法移民的问题，你定了而且是全国范围的这种最低工资的话，他又开放边境，对吧？非法移民就会越来越多，这些非法移民来了他也要吃饭呢，那他们就可以去跟那些雇主说，哎，我不需要什么最低工资，你要付其他人15块钱，你付我10块钱，5块钱我都可以。那这样的话呢，对于这些业主来说，有的像有些业主，对吧，他就觉得说，哎，那好啊，我何不这15块钱本身对我就很大的压力，他就去雇这个非法移民了。这样的话呢，美国本身自己的劳工呢就会越来越多的失去工作机会。我不知道这个预算国会预算办公室啊，他们有没有把这个因素算进去，对不对？当然没有，以我了解是吧，没有。嗯哼，他就是一群技术官僚按照一些公式在跑，
对啊，但是因为这些政策之间它都有互相影响的，因为现在新的这个政府的话，它就是就大家知道它已经讲得很明确的，打卡呀，这个梦想生啊，它都要把它们规划，然后呢也要开放边境，这些都是，但是这些呢会对这个工作机会，这个再加上这个15块钱的最低工资的话，都互相会造成影响啊，就很可能就造成一个漩涡是往下旋的。另外第二点我想到是什么，因为他提出的这个是15块钱最低工资是全国性范围的，但是呢其实从宪法来讲呢，从我自己的理解啊，这也是违反宪法的，因为关于这些事情方伟一直在跟我们大家讲嘛，联邦政府它的这个权力是非常有限的，对吧？就只有多少27项、嗯、对，这个其实我觉得是非常有常识性的。这个比如说我们在住在加州，尤其是旧金山，它的物价房价确实都很高，那或许它的这个最低工资15块钱还不够呢，但是如果说到中西部，美国中西部什么爱荷华呀、俄亥俄啊那些地方，他的生活水准，他的这个房价什么的要低得多，对吧？那你让他们那边一定要规定要15块钱最低工资的话，对很多商业来说它就是一种打击，它不能够付出去。所以就说这种 one size fits all 啊，就一个方案给所有的州，这在美国它就是行不通的，大家这个常识分析一下就可以。更况且呢，这也就是宪法的一个原则，它就是不可以让联邦政府去管那么多的事情。所以我想问方伟一个问题，你觉得他们为什么来推行这样的一种政策呢？目的是什么？是啊，你要说他好听的话呢，就是他是认为自己是给穷人的党，所以他一直把这个当做一个成绩哈，不断的去照顾穷人。那么说本质的话呢，就是背后是有意的。我跟大家说，以我个人的看法哈，现在国会办公室预算办公室说，如果实现15块钱的话，会丢掉140万个工作，10年增加美国的540亿美元的赤字。大家知道，美国现在是25、26万亿赤字，所以对国会看来说 ，no big deal， 不是太大。540亿跟23万亿差多少？但是我的看法哈，如果实施这个政策的话，会重创美国经济，重创美国经济啊！不仅帮不到穷人，会重创美国经济，美国的往下旋，这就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推力。所以呢，它远远不是540亿，它会给美国的负债造成巨大的负担，它会伤到这个企业的筋骨。我们都知道，那个美国啊，美国最有活力和雇人最多的地方就是中小企业，就是中小企业。这个最低工资会重创美国中小企业，导致的结果就是小企业很难生存。我们知道啊，在美国这个小企业要生存，那个过了5年还活着，这本身已经是非常困难了。那么这个做法呢，会让美国小企业再次杀伤一大片。那么当美国没有小企业不断的从小变中，从中变大的时候，大企业就会做得很舒服，没有竞争嘛，他就会懒惰，他就会步伐减慢，他就会减少创新，整个经济就会停下来。所以这是个 big deal， 这是个 big deal， 那么绝对不是什么做好事。所谓这些愚蠢政策的人背后的人，他就这么愚蠢，他就不知道吗？他不是的，因为这种方式呢，就是设计隐性共产主义他背后的这个整个思路。他所有的东西他都是有原因的，但他说得很好听，我们要照顾穷人，让90万人摆脱贫穷。他的语言这个口号照得很好，最后结果就是毁掉这个国家的经济。政府不可能预计刚才说的非法移民进来敲这个空子，这个州跟那个县情况有多少，他能定个什么合理的个数字让大家都满意？政府根本就不能干这个事儿，因为他预计不了千变万化的市场。他做的最好的事情就什么都不做，退出市场就能解决这个问题。所以呢，这就是我的看法吧。嗯，所以你看，就从这样的一个听起来就是很简单的一个政策，其实后面涉及到也是在这个对宪法的原则，对不对？是呀。然后呢，其实大家可能有的人也会想到，如果这些经济不好了，那么呢可能就会有更多的人就需要依靠政府的救助，那政府的这个权力就会越来越大。嗯，